老杨到处说，我们最近上线了一款新的桑葚葡萄酒，这是我一个多年老朋友的酒庄酿制的，那应该说相当有质量的实力。这个酒酿造的桑葚果都是采自新疆吐鲁番百年以上桑葚树，产品呢还比较稀缺。为了庆祝中秋佳节，我们特别向厂家争取了一包作为福利的酒品，数量有限，售完为止。我们知道桑葚葡萄酒的益处比较多，每天晚上适量的饮酒有助于心身的健康，关键是改善睡眠质量。对这款酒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联系我们的助理了解更多的详情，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最近一段时间，网络实名举报在中国大陆的社交平台蔚然成风，究竟说明了什么？以言论自治是网络时代文革的卷土重来，又意味着什么？即将施行的试运行的网政和网号制度同时，最近的中国大陆的社交平台上出现一股网络实名举报的现象。当然比较突出的是社交平台沸沸扬扬的江西万年县县委书记毛宁和上访乡党委书记李佩霞事件。这个事情是由李佩霞的父亲跑到外地去，借助社交平台实名举报之后引爆的网络实名举报现象此起彼伏。这个事情很多，有警察包区，也有呢性骚扰问题等等问题，五花八门，真的是每天都是呢目不暇接。首先第一点，借助网络实名举报现象的扩大和蔓延，说明现有的自下而上的民情舆情收集管道出现了长梗阻。当事人通过正常渠道反映情况，在绝大多数的情况下没有办法获得预期的回馈，或者陷入官僚化的流程之中，迟迟没办法解决问题，当事人就不得不采取网络实名举报的方式表达个体的诉求。第二点，社交平台的普及化、普遍化以及迅速传播的效果，成了在过往信访渠道之外最便利、最优先的选择。体制内的实名举报的案例陡然增加，各种自诉冤情冤案的情节真的有时候真假难辨，但产生的传播效应显而易见。第三点，网络实名举报越来越多，越来越频密，这还有另外一个注意力，就是可见现有的现实中的公检法系统、纪委监委系统的确存在某种腐败溃烂的现象，未必这个现象是大面积的现实存在，但至少说明原有的内部纠错机制在不少地方，尤其是县域政治治理系统之下已经基本失灵，或者不再被付诸于信任，当事人就不得不借助网络社交平台以实名举报的方式诉诸冤情，这个现象会有增无减，那么一直持续下去。那么第四点，网络实名举报一旦蔚然成风之后，那就说明另外一个现象，现有的信访管道和信访系统的功能可能会受到冲击，也可能会逐渐的萎缩，最终失去原来设计这个体系的功能。我相信这将是执政党今后需要面对的新的课题。第五，如此大面积的网络实名举报为什么忽然间就出现，就可见这是已经是被当局的网管部门网开一面，自然跟这种网开一面的政策有关。如之前余哲远在联合早报说的，是现在的整个中国的反贪腐现象
是同官方打虎网络拍蝇的布局有关，就是苍蝇成灾就交由网络和网络民众去举报去处理，但是老虎呢就由官方来打，大概是有分工。也许如果说这样一种网络拍蝇的现象存在，也是最近一段时间网络实名举报现象的陡然增加的一个原因。但这也是苍蝇成灾是中国一个客观现实。第六点，利用网络组织水军针对被当局视为眼中钉肉中刺的对象进行肆无忌惮的网络攻击，网络暴力也是呢这一段时间另外一种媒体网络现象。这段时间呢，针对网管部门试运行网政和网号的制度，他们也表明要向社会各界征求意见。于是乎，清华大学的教授劳东燕等为数，包括黄玉生为数不多的学者发表了不同意见之后，马上就被封闭，马上就被封网，马上就被禁言，马上就组织了有组织的网络的攻击和网络暴力的围堵。写的文章呢，真是跟文革的大字报是一模一样的。说清华大学哲学系的教授黄玉生被建议禁言了，清华大学刑法教授劳东燕便贴网络大字报，有关单位还下指令，每个人要转发两次或五次以上，形成一个对劳东燕的攻势。啊，原因没有什么可疑原因，就是因为有不同意见，不同于主流的意见和看法表达，就被封杀。这也是呢，在网络实名举报现象蔚然成风的同时，另外一种大家早已熟悉的现象。这一类的网络水军、网络大字报现象的出现，说明现在的网络大字报现象是受到当局的鼓励的，而借此机会来打击不同意见看法的对象，这算不算是网络时代文革的卷土重来呢？有人提出这个疑问啊。于是乎有人慨叹，你既然向社会各界征求意见，人家说了一些逆耳之言，你就劈头盖脸施加于有组织的网络水军的网络大字报的攻击。知识分子虽然也是为五斗米折腰，但知识分子并不是提线木耳。但看来在今天偌大的中国，不想当提线木耳的读书人还是有的，但为数真的不多。多数人的沉默会产生万众驯服的感觉，但未必然是一个真实的存在。当然我们知道，随着中国奥运代表团出征的国家体育总局自行车击剑运动管理中心的副主任袁浩然这两天成为新闻人物，因为他出现了一个叫做他的混合泳，就是微博的账号，发表了一条偏帮美国的贴文，被网民翻出多年来他的恨国帮美的言论啊，就被举报。国家体育总局也是出人意外的，很快就进行了通报，说关注到相关情况，要准备开展调查。当然有人说这个袁浩然已经叛逃，要求在法国政治庇护，这个消息还没有得到证实，估计也是假新闻。根据这个报道，国家体育总局的负责人说，网络空间不是法外之地，所以他坚决落实从严全面治党的部署，严格管理监督党员干部的言行，严肃查处违纪违规违法的行为，而绝不姑息。有评论认为，国家体育总局的立马的表态是政治挂帅的必然选择。那袁浩然也许在体制内有些言论是不应该这样说，或者比较偏颇比较刺激，但是他已经把它上升为偏帮美国这个政治高度，对他这样实际上是因言治罪。那么因言治罪，我们知道文革这是一个经常看到的现象。
他的微博被封号，微博内容被清空。无论呢，有关方面和体育总局这样的做法是主动还是被动，都是一种恐惧和恐吓的结果。当然最新的有一点，我们知道持续了几天，胡锡进的微博停更被禁言也被清空，持续受到海外媒体的关注。楚百亮在今天《纽约时报》的文章指出，中国社交平台的最具有影响力，或者比较有影响力，最多言论表达的民族主义的声音，或者说民族主义声音之一，突然间没了。这个中国的互联网以及海外的媒体都在猜测原因。原因很多了，很多说法了，说过头话，没有紧跟党中央，或者呢曲解的二十届三中全会公报的精神等等。那么香港大学方可成，他们专门研究中国互联网的啊，方可成在谈到胡锡进最近对中国经济或者经济主体制度主体的言论说，退休人员无法接触到一些文件，也不会跟高层官员有频繁的互动，都靠自己瞎猜或者揣摩。也就是说胡锡进这一次呢，哎，可能是误判的形式，但这也是一种网络的现象。这不是网络实名举报，胡锡进这样做应该也跟网络实名举报有关，袁浩然当然也是属于这个范畴。最近英国最近发生了波及十多个城市的骚乱，根据英国有关方面认为，网上的虚假信息是这起骇人听闻的暴力事件的主要推手。那么根据《纽约时报》还有其他媒体的报道，英国和其他民主国家已经发现对互联网的监管在法律上是个模糊的领域，既要保护个人权利和言论自由，又要阻止有害的信息。当然这方面中国应该又比西方国家更严密的监控网络。网络实名举报是双刃剑，也是值得关注的媒体现象。因言治罪，无论是胡锡进还是袁浩然，还是劳东燕，还是沈辉，还是黄玉生，因言治罪是网络时代另外一种反动。至于胡锡进揣摩上意诸如此类呢，要怎么样呢，当这个粉丝粉刷师，但是呢有一点，你跟不上组织的步伐，封你的嘴没什么好商量的。就是这样，党管一切，也管胡锡进的嘴巴。老杨可以说，老杨到处说。